台湾即将进入超高龄社会，为了促进在地长者身心健康，台中市自民国94年起推展社区照顾关怀据点。今年适逢据点服务推展20周年，同时最近也达成500处关怀据点的里程碑。市长卢秀燕这天特别来到第500处乌日罗潭社区关怀据点，鼓励长辈到据点交朋友，一起吃饭，互相照顾，才不会感到寂寞。董事长卢秀燕与众人一起拉下红彩带，宣告乌日罗潭成立社区关怀据点，就近服务社区长辈。同时，这也是台中市第500处的社区关怀据点。相聚20，欢聚500，我们要谢谢市长率领的师傅团队。未歹啦，都安尼哦，咱运动老岁来运动啊，吼，运动安尼都真好啦，趣味啦，吼，大家规定都大家娱乐啊都。这块岛，这块阿门得啊！今天啊，这个这么热闹的第500个据点啊，关怀据点第500个成立的这一个大会，是因为市长他力推这个关怀据点来关怀社区的老人。那为什么选在这边呢？因为我们乌日是第二副都心嘛，而且我们乌日所有的关怀据点都做得非常的完善。市府表示，自民国94年起推展社区照顾关怀据点，今年适逢据点服务推展20周年，据点规划各项课程，长辈来这里够感空，学跳舞运动，还学电脑防诈骗，顾住老本，跟孙子视讯，大家一起吃饭交朋友，让长辈越活越有自信。最微胖，最化平，最鱼啊，最遐东西。这种我的节奏，不错，有时间要多多出来走动。长辈来这个地方以后呢，有人照顾他们的健康，有人带他们活动，带他们运动哈。啊，同时呢提供午餐，那另外呢平常也会做一些健康监测的，比如说量血压等等各种的服务哈。长辈们带来热情舞蹈，为现场注入满满活力。市府将持续深耕，预计达到510处据点，让更多长辈在地乐活享老。接下来秋风台中采访报道。